眼前我们看到的这个红色的建筑曾经是一个监狱，据说末代皇帝溥仪曾关押在这里。今天我们就走进去看一下。穿过这道门，我们就会看到一堵高达10米左右的墙，这堵墙就是曾经监狱的围墙，墙面上挂着一个不可移动文物的牌子。据说曾经这个监狱占地面积有10000多平，高大的围墙上设有电网，四周都设有岗楼。如今100多年过去了，现在这里只留下了监狱的一面狱墙和一个炮楼。在抗日战争时期，这里曾经关押了很多革命人士。虽然这里现在只剩下了一堵墙和一个炮楼，但这里时刻提醒我们永远不要忘记那段历史。